随着人民币不断的贬值，而美元不断的升值，伴随着香港的定存理财产品也是水涨船高。那么目前啊，中国大陆境内的理财产品普遍最高也只有 20% 左右，而香港平均的定存理财产品可以达到 5% 甚至以上。所以越来越多的内陆朋友选择当金融的特种兵，到香港开设一个离岸的银行账户来购买这些定期产品，来享受较高的收益和回报。那么对于非常多内陆的朋友，或者说来香港不是特别方便的朋友来说，那么来香港一天能开几个银行账户呢？所以这一期视频我就和大家分享一下，在非常极限的情况下，你只需要一天时间，当天往返啊，就可以开设将近10个香港本土的银行账户。如果你也是关注离岸投资、离岸走资的相关话题，欢迎点赞、评论、订阅我的频道，我们一起投资不孤独。今天这个视频呢，我会分为3个部分和大家分享，一个是你在来香港之前需要准备好哪些资料，以及最难攻克的一个问题，就是和银行的审核，关于你开户的目的还有它的理由，包括整一个路线和开户银行的顺序我也帮大家设计好了。那么如果你觉得有用的话，欢迎给我的视频点赞。好，那我们先来说一说需要什么资料。首先呢，最基础的3件套，身份证、通行证还有过关小票。那么对于第一次来香港的朋友，大家一定要留意一下，这一张票会在你过完这个海关之后会有的，不要随手丢了，一定要装在身上，它大概是长这个样子的。另外呢，如果你拥有护照啊，最好也是带上，包括你的户口本、水电煤的账单啊、房产证，这几个虽然不是必须的，但是呢，如果你来一趟香港不是特别方便，我建议 PDF 版本还有纸质版本你同时啊都准备好。这4个大证明呢，主要还是看银行客户经理是否会对你索要，主要就是关于你工作的证明、收入的证明、地址的证明还有资产的证明，他只看你有没有，他不检查是否真实性，大家应该懂我什么意思吧。另外一个就是大家国内购汇的问题。那么如果你刚好有走资的需求，刚好有购汇的需求，那么你通过这一次到访香港，你也可以提前在国内的银行购好汇啊，到时候通过我这个视频开好了银行香港银行账户之后，你就直接可以从国内 APP 转账到香港这边来了啊，这样就大大的缩减了你来回这个走银行程序的这个流程吧。另外就是你到达香港的时候，你要注意啊，不能携带超过20000元人民币或者5000元人民美金以上的现金，所以大家过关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好。打一个比喻，比如说你一年购汇额度是50000，是吧？你这一次带一个5000出去，那么你在国内购汇的话，你就注意一点，只能够45000的美金的这么一个额度，当然最好不要太整数啊。另外就是提前准备好八大通啊，拥有一双比较舒适的鞋，如果女生怕冷的话，记得要带一个薄外套，还有水啊、巧克力啊这种补给，因为我们是特种兵开户嘛，就不讨论那些吃喝玩乐的东西了。另外就是充电宝，香港有充电宝，但是非常少，而且非常的贵。另外手机呢，记得开通好漫游。那么准备好这些资料呢，基本上你到香港开户来说，第一层障碍就已经扫清了。那么当你后面来到银行的时候，基本上每一个人都会面临一个问题，就是银行的客户经理问你为什么要开户，你的目的和理由是什么。那么综合下来啊，有几大理由可以选择，我们从最容易通过的，但是呢也是要求最高的来讲。首先你直接告诉银行客户经理，你说你要买保险，那他求之不得，因为你花钱嘛，对不对？花钱你就是大爷，你就是上帝。另外一个，你告诉他我有理财的需求，但是呢这个需求你可以告诉他他会问你，比如说那你有多少理财的需求啊，你不能说的太少，你说你有50万港币吧，100万港币吧，那么他听起来觉得你这个客户还是值得我去服务一下，给你开个户的啊。第三个呢，就门槛小一点，但是一般他也不会拒绝你啊，墨守成规，但是大家用的比较少的，就是你说你要投资港股，
对吧？你说来港股这个抄底啊，那么香港的银行和国内的银行不一样，他们的香港的银行是具备这个买股票的这个功能的，所以你说你来这个比如说银行的账号里面去买股票，它是非常欢迎的。当然你不要去说啊，我等一下要用其他的券商啊来和你这个过桥，不要说你说你就在留在他们银行啊炒股，最不好的一个理由。但是呢也可以适合已经有其他银行的这个朋友来讲，就是你说我要换一个银行，比如说我说哎呀我不喜欢渣打是吧，我现在要换成这个汇丰、汇仁、中银啊，那么对于客户经理来说，也理解，证明你这个有钱嘛，转过来。所以他们是非常不欢迎这个走资客的，就是相当于你资金只是停留在这个银行里面，只是走走资，然后又去券商来干嘛的，是吧？就不要。包括他会向你索取刚才我说的资产证明啊、投资证明啊，这些都可以通过银行啊或者券商的月结单啊，你都可以去提前获取纸质和 PDF， 最好是都准备啊。然后关于他会问你投资啊、网银转账啊、 ATM 取现频率是怎么样的，我建议往少了选啊，最好是往中等偏下去选吧，不要显得很高频的去出入，这样子呢不利于他对你的这个审核啊。还有就是现场呢，你也可以，他有可能会问你啊，你要存多少钱进来啊，是吧？那你要不就带了2万，要不带了5000美金。当然了，这是承诺出资的，一般都是不会强迫你去存的。那你可以说，我今天就带了5000美金，是吧？折合港币也3-4万了，那是吧？他也不会觉得你特别少。那你就说好啊，那就存这个吧。然后关于我刚才聊的这个问题，大家一定要记住啊，要大心脏，要自信，不问他就不回答。但是呢，你提前准备好就没有问题了。啊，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这个电影啊，一个题外话，就是Catch Me If You Can， 小李子拍的，大家可以去看一看。他面临是吧这个金针的审查的时候是多么的淡定啊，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另外就是一个参考路线的选择，那么我推荐大家直接啊就是坐车去到葵芳地铁站，那么这里银行云集，并且呢非常多网红的这个网点是下，就是开户成功率是比较高的，你像什么汇丰啊、中银啊、中信啊这类啊，普遍上大家反映开户的这个成功率比较高，然后客户经理问的少。当然了，这个有时效性，谁也不知道，我们也不一定都往这里挤啊。香港非常多的银行，只要大家不要在一些人特别多排队的地方来开，相对都比较好开的。整一个路线很简单啊，就比如说你是坐高铁去到香港的，我也是推荐这条路线。那么你直接在高铁的那个地铁站叫柯士甸地铁站，直接坐这个地铁，然后在这个美孚这里转乘一下，然后就到了葵芳。葵芳出来了有一个新都会广场啊，这些都是商场云集的地方啊，马上就到了，你都不用去别的地方了。然后就是记得八达通啊提前准备好，或者你有香港微信钱包、支付宝、深圳码都可以，没有八达通的可以去我主页看之前我教大家就是领取八达通这个150元优惠的视频是怎么做的，同时这个优惠可以用于你到时候一天之内的乘车啊什么的。然后就是银行、商场啊、地铁啊、港铁，他们都有 WiFi 的，你就能用就尽量用吧，这样子呢网速也会快一点，毕竟不是漫游嘛。但是记住港铁的 WiFi 只有15分钟，所以要用的时候再连上了立刻用。另外一个就是银行的选择的顺序了啊。那么目前呢开户成功率最高的不用讲了，肯定还是四大虚拟银行，毕竟他们没有实体的这个银行，也就是说他们没有就是线下的网点的，所以对大家游客来说呢也比较欢迎啊。他们分别是众安、理汇、天星啊、蚂蚁银行，那么这些开户的视频都可以在我视频主页里面去找到。他们基本上你填完资料啊大部分都是秒过的，如果不是秒过的话只能说运气比较差了。另外一个就是中信银行，他们叫中信国际，在香港啊，它是实体银行，但是呢它呢的注册的顺序呢和上面的这个虚拟银行基本上是一致的，只要手机填 APP 啊，基本上也是秒过，15分钟就是秒过了。另外就是我之前有聊到的招商永隆，那么提前在内地你就可以根据我视频去开户申请了，那么基本上也都是秒过，包括还有星展啊、东亚、南洋这些都可以在线上
填资料秒过，然后呢你只要到了香港随便去一个网点是吧，当然最好还是预约一下不用排队，然后你就直接就是啊开户成功拿卡的一个过程了。还有就关于汇丰、中银、工商啊、恒生啊、渣打这一类呢，就要提前在那个 APP 上面预约，预约好了时间，然后带齐我前面聊的这个资料，基本上也都能开下来，都是在同一个地点之下。所以整一个流程下来，一天呢开8个到10个是没有问题的。当然我们并不一定需要开这么多，只不过这一期视频是以特种兵的角度啊去和大家聊这个情况。那么整一个时间路线顺序的安排，那么我也是给大家设置了一个参考，我相信对于年轻人来说是一点压力都没有。首先呢你在7:30之前乘坐高铁就比较保险了啊，我们就按7:30，然后等在高铁上只要手机漫游啊这个已经切换到香港这边了，你就可以马上去申请中安了啊，他这个填表就真的是5分钟就可以过了，立刻申请完中安之后，基本上你8点呢你就可以过海关了，正式通过海关拿到那个通关小票，整个过程呢也就顶多就15分钟，人不多的啊，西九龙高铁站相对于其他关口来说我个人觉得是最快的啊。然后8:30到9点之间啊，我们首先呢去招商永隆，就是在西九龙高铁就有分行的地方要做审核嘛，我们前面填好表了，但是在此之前我们在排队的时候，我们可以利用手机就是开好这个中信银行还有理汇银行啊，然后到了9点一开门你基本上是第一个，那么完成了审核之后9:30啊，他们都是在同一个地方啊，非常近，都是科士甸地铁站这里，然后乘坐科士甸地铁站到美孚转乘再到葵芳，然后就到了刚才我说的那个新都会广场，出来地铁的时候，那么我们啊记得在那个汇丰那里预约一个10:30啊，然后10:30之前你可以在门口等或者排队，排队的期间你也可以去开通这个蚂蚁银行、天星银行啊，1小时开通2个完全是足够了，那么留1小时和汇丰的客户经理是吧谈谈心聊聊开户目的什么的，然后最终大概率你也是把它开下来了，随后直接去中国银行啊，也是和同样的步骤预留大概1.5小时，可能这个员工啊客户职员可能要去吃饭什么的，然后又开好了中国银行，随后呢1点之后就可以去中信银行办理这个 debit card 提款卡了，因为刚才我们上午就已经开通完成了嘛，那么如果你要提款卡那么你可以去领，其实如果你不需要提款卡你也可以不领，你就直接就回来用就行了啊，它已经是开通成功了，要不要看你个人需要。那么开通完之后，如果那个时间非常的充足，你可以继续去工商银行啊，你最好是提前预约，如果没有预约是吧，你让你直接 walk in 也不一定不成功，都是试一试的嘛。那么最后的时间银行大概是5到6点下班了，你可以利用这个时间啊 walk in 进去东亚问一问，恒生问一问啊，渣打问一问，特别是渣打你直接进门就和客户经理说哎我要买这个保险啊，那基本上呢的铁打的都是会给你开的，因为渣打大家都知道是吧，就是一个保险银行，前面我也有录视频和大家说如何开通免费开通这个渣打优先理财，大家可以回头去看一下我这个视频，我也会放在视频右上角吧。这样子一天下来开8个10个都完全没有问题了。所以这一篇的这个特种兵的开户总结呢，是适合的人群是你身处在内陆，比如说你在新疆是吧，你在甘肃你在东北往返香港不是很方便的人一年呢可能就去一次对吧，那你可以做这一种投资另外呢就是你真实的有定存是吧，还有这个投资港股啊或者美股的需求，你真的是需要一个香港的账户来使用的呢，还是比较合适的。另外呢就当你拿到这些户的时候，大家一定要记住保持账户的一定的活跃度千万不要长期的零资金变成了休眠账户在那里，这样子呢对于银行来说他也不欢迎，对于你来说呢被封号也是一个留下一个不良的记录的，因为你再次去开户的时候就会被问到的原因是比较复杂。另外呢千万不要去接受陌生人的款项，特别是香港当地的这个所谓的找换店不要去那里勾汇换汇除非你是拿现金还是可以的，这里面很容易收到一些不法资金，
另外就是在银行开户的期间呢，啊，和帮你开户的客户经理啊，或者卖你保险的这个客户经理啊，哈，跟他们留下联系方式啊，你不一定真的要买，真的要投，是吧？这都是承诺制的，相信大家都明白我什么意思啊。然后呢，一定要记住，你开这么多户，其实呢，啊，最重要的还是质量，不是数量。今天我只是举一个例子，大家可以在一天之内选择这么多银行账户在一个地方，那不建议大家全部都开，因为真的是用不上。理论上来讲，你选择两个啊比较有实力的实体银行啊作为主力账户，然后四个虚拟银行啊搭配着使用，其实是完全够了。所以来讲，你去香港啊，完全不需要找任何的中介再去开户了。好，这一期视频我相信会为很多朋友啊第一次到香港，或者说对香港银行账户解答了非常多的问题，也帮你们省下了很多的钱。如果你能看到这里，谢谢你为我的视频点赞。如果我们还有不清楚的地方，欢迎你在视频的下方留言，我都会及时回复，我也没有其他的联系方式，我们评论区沟通。我们一起走资不孤独，忘了说。